那有没有葱啊？有啊。弄完这个要收干净。啊，有一条葱了，谢谢。等一下我不要麻烦。好，你去啊。等一下晚一点就那个。晚点怎么去？要晚点去吗？几点去？这才是。对啊。5点去啊。好。好。OK。恭喜。就是这个意思。好。啊，我们的菜板是不是要换？我想说，一个不是切那个水果来着，一个来切水果的。好，我在后面你还有买的。啊，找错嘛。我想说要分生食跟熟食这样切哦。应该超过那板没切的。然后没看到。一点胡椒，然后一点盐，一点黑胡椒，
现在我觉得先炒